深扒体坛三寸皮，一针见血看到底。欢迎大家来到本期的胖周聊球。今天啊，胖周跟各位球迷呢，咱们一起来聊一下中国女排，聊一下郎平啊。我们知道，目前呢，中国女排已经正式的结束了东京奥运会所有的比赛任务，已经正式的启程返回到国内。那么可以说啊，这一届奥运会呢，对于中国女排和郎平来说，确实是一届非常不完美的奥运会。那因为毕竟呢，这一届奥运会对于郎平来说，对于中国女排有很多的老将来说，可能是他们在中国女排的最后一届奥运会了。那么并没有给自己画上一个圆满的句号，带着一份遗憾离开了东京。但是呢，毕竟既然已经打出这样的成绩，我们就要接受这样的现实。那么说到这支中国女排，我们结束了本届东京奥运会之后，也就意味着我们将会展开下一个奥运周期的备战了。那么此前郎平在接受采访的时候，也已经明确表示过，这一届奥运会的结束就意味着下一届奥运备战周期的开始。那么这也就意味着接下来中国女排，我们无论从教练组层面、球员层面，都将会迎来一系列的变动。那么变动完成之后，将会进行一定的阵容升级和打造，然后全力的开始备战2024年的巴黎奥运周期。那么说到这个人员的变动啊，很多球迷最关心的肯定是郎平，对不对？我们知道在本届东京奥运会正式开打之前，那么国际排联是第一个率先发文披露了这个消息的。当时国际排联曾经发过，是吧，表示郎平将会在本届奥运会结束之后选择卸任，因为呢，这届奥运会是他最后一次作为主教练的身份带队出征了。那么也就意味着郎平将会在现在奥运会结束之后选择离开中国女排，选择卸任了。那么谁会成为郎平的接班人呢？那么郎平一旦离开了中国女排，对于中国女排的影响又会有多么大呢？这肯定是不可估量的。因为过去八年，郎平虽然说在这一届奥运会我们看上去不太完美，但是呢，除了这一届奥运会之外，我们看此前的一些成绩来看的话，郎平执教中国女排以来还算是缔造了一个王朝。那么不管是世界杯的冠军、里约奥运会的冠军，是吧，能拿到冠军几乎都拿到手软了。那么就能够看出这支中国女排在郎平过去八年的一个打造之下，创造了一个属于我们的伟大时代，已经深深的刻下了郎平的烙印。所以说啊，郎平一旦说彻底的离开中国女排，未来几年虽然说我们会备战下一届奥运周期，也会迎来新的教练，但是呢，肯定会在一定程度上影响这支中国女排，是吧，会处于一个阵痛期。那么如何消除这种阵痛期呢？肯定我们也希望郎平不要彻底的离开排球，他能够时不时的返回中国女排，跟中国女排下一任的主教练多进行一些沟通，在这支球队遇到困难的时候，帮助这些球员们走出困境，走出一些心理的障碍，那么帮助这支中国女排快速的重新走上正轨，这也是郎平未来需要肩负的一些责任，这也是大家希望看到的事情。大家不希望郎平彻底的就离开排球而选择回归家庭了，对吧？而且呢，我们知道郎平呢在东京奥运会结束之后，他也表示过自己，是吧，未来将会把更多的精力是回归家庭，是陪伴家人，弥补家人，当然呢也会拿出一部分精力来投身到这样一个国际排球的推广和发展之中。但是呢，他说的这个国际排球的推广和发展中，那么究竟是一个怎么样的事项，这是一个比较模糊的概念，对吧，大家都不理解。那么如今在近日，根据网友的爆料，大家终于揭晓了答案，郎平他的下一站，他的未来的去向，他的最新的职务已经最新的曝光了。什么呢？那就是返回到他的母校去任职。那么他的母校就是北京师范大学，而他将会前往北京师范大学的珠海分校，那么前往这里呢去担任要职，并且呢在学校最新公布的课程表中呢，他将会给学生们教授排球课程。那么是否他由他亲自的上课教授，那么截至目前为止还没有得到一个最终的答复，但是校方目前回应是郎平一定会来学校任职，也就意味着他将会继续的为中国排球乃至世界排球的发展来做着一个积极的推广和普及的工作。那么这样一来也就揭开了大家的一个谜底了，郎平不会离开排球，他依旧会把自己的剩下的余热贡献在排球这份事业上，对吧，将自己更多的一些余热呢能够争取普及推广开来，在我们国内让更多的孩子爱上排球，让我们的整个排球的关注度推广度更高，对吧，让更多的人关注到排球，喜欢上排球，能够让排球这项运动普及开来，在我们国内呢拥有着更加庞大的人群基数、选材基数，让中国无论是男排也好、女排也好，都能够有了更广阔的一个选材的人才面，对吧，这对于中国排球的未来的发展来说也将会是有着一个举足轻重的意义。而且呢，郎平只要说他不离开排球，也就意味着未来他将会跟中国女排之间有更多的联系，对吧，相互之间跟队员也好、跟教练组也好，肯定也会有一些沟通，那么这对于中国女排未来重返巅峰也是有着帮助的。那么同样他还会为中国女排去在基层持续的深挖培养更多的优秀的人才来输送到往上输送。所以说呢，郎平的这个选择彰显了他的大格局、他的大无畏精神、他的无私奉献的精神，对吧，我们也在此必须要感谢郎平的一片苦心，更祝福郎平未来工作一切都能够顺利，更期待着中国女排未来早日的重返世界之巅，重夺奥运金牌，我们也静候佳音。好了，那么本期的胖周聊球呢先聊到这儿，喜欢胖周的别忘点关注，胖周啊天天陪您聊点球。